儿童禁用蒲地蓝原因。如恩医生特邀专家赵光宇，西安市中心医院儿科副主任医师。首先这要说一点，蒲地蓝在儿童并没有被禁用，而且到现在为止还是我们儿童上呼吸道感染扁桃起炎的一个常用药物，但是一定要掌握适应症。这主要是上次报道的话，主要是针对的是蒲地蓝上市大概有十年左右，它的说明书依然没有改过，没有写它的副作用及禁忌症，这是不科学的。这也是我们一些中成药的一些通病，大家在一些中成药上可以看一下，很多药物都没有写它的禁忌症及适应症，它的不良反应。比如说我们这蒲地蓝的话，或者是一些偏苦的一些中成药，都会出现一个恶心呕吐等一些副作用，还有一些小孩来说胃起来都比较的麻烦啊，不愿意吃这样一些问题。所以说我们要掌握适应症才是最主要的。蒲地蓝的主要适应症它就是一个有消炎作用，就是一个抗感染作用，对于化脓性扁桃起炎、细菌感染的咽炎等是有明显作用的，所以不要滥用。在掌握适应症之后，药就是好药。这个药呢，就像我们武器库里的武器一样，我们选择出合适的武器才能治疗合适的病，不能够什么武器都上。